第3部分，函数作图。第一块，曲线的渐近线。定义：若曲线 C 上的点 M 沿着曲线无限的远离原点时，点 M 与某一直线 L 的距离趋于0，如这个图所示，则称直线 L 为曲线 C 的渐近线。这里要注意，这个距离呢，在图中可由 mn 表示。例如，双曲线，它有渐近线 x 比 a 加减 y 比 b 等于0，也就是这么2条直线。前面我们已经学习了如何求曲线的水平与前置渐近线，我们一起看一下。若自变量趋于无穷时，函数的极限是有限常数，则曲线 y 等于 f(x) 有水平渐近线 y 等于 b。此时极限过程也可以改为 x 趋于负无穷。若 x 趋于定点 f(x) 极限等于无穷，则曲线 y 等于 f(x) 有垂直渐近线 x 等于 x0，或 x 趋于 x0 负也可以。看个例子，求曲线的渐近线。注意以上的分析，我们只需观察2种极限过程，一个是 x 趋于无穷，另外一个是 x 趋于某个定点。因为 x 趋于无穷，原函数的极限等于2，所以 y 等于2为水平渐近线。同理，因为 x 趋于1，原函数极限为无穷，所以 x 等于1为垂直渐近线。那么从图像上也可以看出来，它有 y 等于2 x 等于1 2条渐近线。第2部分，斜渐近线。若 f(x) 和直线 kx 加 b 的距离当 x 趋于无穷时等于0，则曲线 y 等于 f(x) 有斜渐近线 y 等于 kx 加 b。那么如何确定斜渐近线的2个参数呢？我们可以有如下的过程。由定义，这个极限式等于0，将极限式中提出 x， 我们得到这个式子。因为当 x 趋于正无穷时， x 乘以这个括号极限为0，所以这个括号的极限必须是0，也即是我们可以得到 k 等于右边的极限式。又因为 x 趋于无穷时，极限式中第2项极限为0，所以 k 等于 limit x 趋于正无穷 f(x) 比 x， 这样我们就找到了确定直线所需的第一个参数，斜率 k。对于第2个参数 b， 只需将得到的参数 k 代入原极限时，可以得到。类似的，当 x 趋于负无穷时，我们也有相同的结论。好，注意，如果 f(x) 比 x 极限不存在，或者 f(x) 比 x 极限存在，但是 f(x) 减 ax 极限不存在，可以断定 y 等于 f(x) 不存在斜渐近线。事实上，我们通过2个极限式
来确定斜渐线的参数 k 以及 b。例如 f(x) 等于 x 加 ln x，gx 等于 x 开3次方，不存在斜渐线，因为当这两个函数比上 x， 令 x 趋于无穷时，极限为无穷。好，下面我们看个例子，求 f(x) 的渐近线。由函数表达式可以得到，它的定义域为 x 不等于1。又因为 x 趋于1正 ，f(x) 等于负无穷 ；x 趋于1负 ，f(x) 等于正无穷。所以 x 等于1是曲线的牵制渐近线。又因为 x 趋于无穷时 ，f(x) 比上 x， 极限等于2，而原函数减去 2x， 极限等于4。所以 y 等于 2x 加4是曲线的一条斜渐近线。可以证明该函数并不存在水平渐近线，因为我们发现，当 x 趋于无穷时，原函数的极限 f(x) 是趋于无穷的。好，那根据我们的分析，我们得到 x 等于1是曲线的牵制渐近线， y 等于 2x 加4是曲线的一条斜渐近线。由以上的学习，我们利用微分学工具，可以对一个一般函数图形进行描绘。利用函数特性描绘函数图形，可以分为5步。第一，确定函数 y 等于 f(x) 的定义域、间断点、奇偶性、周期性及函数的整体性质。第二，求出 f(x) 和 f(x) 的全部零点及不存在的点，并以这些点将定义域分为若干小区间。注意到各个小区间内各分点的 f(x) 的符号，确定 f(x) 的单调性、极值点、上凸、下凸区间及曲线的拐点，也即是我们结合第2步、第3步来考察函数的局部性质。第4步，确定曲线的渐近线。我们用渐近线来刻画曲线的变化趋势。第5，描出极值点、拐点及一些特殊点，根据单调性和凸性连接各点。好，我们简单总结一下，利用微分学工具进行图形描绘的步骤。先整体，即是确定函数的定义域、间断点、奇偶性、周期性。第二，再局部求出 f(1 撇、f(2 撇) 全部零点以及不存在的点。那么这些点就组成了极值、拐点、可疑点。这些可疑点将整个定义域分成若干小区间，再由函数微分学的性质以及导数的符号找到单调区间、极值点、凹凸区间、拐点，完成局部性质。
第三步，确定曲线的水平、垂直、斜渐渐线，刻画图像的走势。第四，描点作图。好，我们通过一个例子来说明。做函数 f(x) 等于右端的图形。根据我们的分析，先整体找定义于奇偶性、周期性。该函数定义于为 x 不等于0，非奇非偶函数，并且没有对称性。求得一阶导数、二阶导数，令一阶导数、二阶导数等于0，我们得到一阶导数中驻点 x 等于-2，不可导点0，以及二阶导数中特殊点 x 等于-3。再观察渐渐线，当 x 趋于无穷时 ，f(x) 极限等于-2，所以它有水平渐渐线 y 等于-2。当 x 趋于0时，原函数极限为正无穷，得牵直渐渐线 x 等于0。可以证明该函数并不存在斜渐渐线。列表确定函数的升降区间，也即是单调区间、凹凸区间、极值点和拐点，我们得到如下的一个表格。当 x 小于-3时 ，f(x) 为负 ，f(x) 为负，所以 f(x) 图像在这个区间是上凸并且单调递减。同理，第二个区间是下凸并且单调递减。于是呢，我们可以判断 x 等于-3是原函数的拐点。同理，我们可以得到第三个区间是下凸并且单调递增，可以判断 x 等于-2是原函数的极值点。类似的，我们可以判断 x 等于0为原函数的间断点。根据表格中所反映出来的信息，我们将函数的图像分4段，分别描绘出来。注意到函数图像和 x 轴、y 轴的交点，补充2点，也即是和 x 轴的交点，我们得到这个函数的图像，第一段、第二段、第三段、第四段。好，事实上，这个函数的图像由电脑做出是这样的，可以观察到这2个图像具有相似性。好，简单总结一下我们今天所学过的主要内容。第一，可导函数单调性判别。f(x) 大于0 ，x 属于 i， 推出 f(x) 在 i 上单调递增。f(x) 小于0 ，x 属于 i， 推出 f(x) 在 i 上单调递减。第二部分，曲线凹凸与拐点的判别。f(2)x 大于0 ，x 属于 i， 推出曲线 y 等于 f(x) 在 i 上向下凸。反之，两阶导数小于0 ，x 属于 i， 推得曲线 y 等于 f(x) 在 i 上向上凸。好，这样的话，我们可以总结了拐点的求法，也即是从拐点可疑点出发。第三部分，曲线渐渐线的求法，包含3类：水平渐渐线、垂直渐渐线以及
斜渐渐线。第4步，函数图形的描绘，我们总结为4步：先整体，再局部，刻画变化趋势，描点作图。